就说我们不光是我们的这个 New Skin， 这个是科学验证的哈，我们 SV 团队，然后有多少这个科学家，那个是有多少的科学家打底，而且有多少的是这种像我们这种理工女，非得要有实证数据才能够相信的哈。那么这个呢，是我们吴湘老大的这个临床他自己的数据哈。那么第一个看这个左边的，我这个叫 baseline， 是他在因为人家环宇嘛，先拿到了这个产品，人家这个5月份的时候，你看到实际上这个是他的打的呼噜的声音。那么绿色的话呢，是这个声音很小，就是几乎你就是小鼾，几乎或者是不打呼。那么这个这个黄色土黄色的呢，是指的你声音有一点点增大了。那么这个橘黄色的话，就是声音已经鼾声雷动哈。那么这个呢，是他没有吃这个 sleep time 之前。那么这个呢，是用了 sleep time 中间一张的话，是用了 sleep time 以后1周以后的这样子的一个数据，就看到他的鼾声整个是下降的。所以的话，周围如果你们家老公或者你自己打鼾，然后让你睡不着觉，然后恨不得一脚把他踹到床底下的人的话呢，你吃了这个 sleep time 能够让他鼾声下降，那么你自己睡得也很好哈。所以这个是就是那个 side effect。但是更多的实际上是当你的鼾声下降的时候，你是更能够进入深度睡眠，是能够让你的睡眠质量能够提高的。那么最右边这个呢，这个不好意思这个最右边的这个呢，是指的在我们去年会的时候，它这个8月9号和8月10号，就是不是去年会回来以后，这2天他是没有吃这个睡眠配方的。那么你看他的鼾声实际上还是跟原来差不多哈。那么8月11号、12号这2天晚上呢，他又吃了我们的这个睡眠配方，然后他的鼾声呢一下子下降了，所以他的这个它的作用是马上就有的。